记者张瑞珍台中报道，拜托帮帮忙，我女儿嘴唇发紫了。中市姑姓男子日前晚间慌张冲进健康派出所向员警求救，他三岁女儿心脏病发，导致嘴唇发紫，情况很危急。中市警局三分局健康派出所员警立即驾驶巡逻车鸣笛警示开道，四分钟内迅速护送患者抵达中山医院急诊室，经紧急治疗后顺利救回宝贵的性命。台中市政府警察局第三分局健康派出所警员简永生、黄东阳，4月24日晚间10时许，建姑姓男子30岁驾驶自小客车停在派出所前，冲入所向警方求救。他焦急地说，三岁女儿突然嘴唇发紫，希望警方能帮忙开道。员警听闻后惊觉事态紧急，若不及时送医恐有生命危险，遂立即驾驶巡逻车鸣笛开道，四分钟内神速护送女童抵达中山医院急诊室救治，把握住救援的黄金时间。警方事后得知，女童有先天心脏疾病，血液溶氧量不足的宿疾，当天病发导致嘴唇发紫，所幸由警方积极协助送医及医护人员紧急处置，女童才得以脱离险境，顺利救回宝贵的性命。家属频频向警方致谢，感谢警方鼎力相助，才不致延误就医，救了心肝宝贝。